各位晴天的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Alex， 今天会跟大家讲回快乐情歌的歌名的打法，还有之后加个三句的手语打法的。快乐情歌我们打的是快乐情和歌，歌我们是两个手用食指，然后由个嘴唇那里弧形这样向前滑出去，在前面就看就是这样向前向外一点这样滑出去，整个打法就是快乐情歌。之后的三句我们那个内容是快乐其实分分钟将你等，快乐其实分分钟，我们右手用食指放在左手带标的位置那里左右摇几下，分分钟将你指在翻前方，然后等将右手手背放在下巴那里，快乐其实分分钟将你等，只要你懂得怎么去找，只要我们是右手拍去左手那里，然后顺着个势向前指出去，只要你懂得，我们做回明白的，那我们右手在个额头顶那里向前弯弯地扫出去，明白懂得，找我们是两只手个手指 V 字这样由只眼那里画一个圈，找那我们的做法就是只要你懂得怎去找，由懂得去到个找字那里扫完出去变去个 V 字手势，在个眼前面手指向出的转一个圈。最后一句你是我的聆听之音，那我们附近那些人士大家找两个人 partner 的会比较好看一点，那你是的时候呢就用个右手的食指啦，如果左边的人呢用回左手的食指都 OK 的，如果不习惯的大家一起用回右手食指，那呢就另转身望着大家指出去指回对方，你是我的，那就是用个右手手掌拍拍自己的心口，就会你是我的，然后聆听之音呢我们会做个好朋友的动作，那呢大家左右两个人 partner 的，大家一人拿着手出来，一个左一个右，一个左一个右这样，然后呢大家拍埋，那如果是右边的人士呢个做法就是你是我的，那大家可以搭膊头都可以的，聆听之音，那两只手就会拍埋一起了，那如果左边的人呢就是你是我的聆听之音，是啦，咁啱啱咧就做翻个朋友嗰个动作出嚟嘅，咁希望大家努力练习，加油！